看，破草帽子晒脸，还是我好吧？我长得跟小秤砣似的，底盘又低，我要上天，直升飞机得拽着。妈妈呢？你信不信我能把直升飞机拖冒烟了？大姐啊，咱妈刚歇口气，你还给起头啊？妈，你看，你看，起头咋的？哎，小美丽，你说这话是不愿意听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你愿意听我也得说，不愿意听我还得说。哎，我就是说，我爱听。瞅你那表情，那是爱听啊。妈妈，我有一条新的消息。看着没，看着没。低头族手机控，你说现在的孩子成天这手就离不开手机了，这睡觉拿着手机，走道拿着手机，上厕所拿着手机，吃饭拿着手机，坐车拿着手机。那天我说，哎，给妈换双鞋垫，这家好，把手机塞鞋里了，自己拿鞋垫走了。妈，妈呀，我求求你了，能不能别磨叨我了？你也跟你二姐学是吧？你也塞耳朵是吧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帮孩子气，还我大姑娘好，告诉你，从来呀不顶嘴呀。啊，最近又停水了，不是？没听不是？妈夸你呢，啊？妈夸你好呗，啊？刚子跟谁跑了？你这孩子咋的？还学会打岔了呢？接电话呀，我接去嘛。哎哎，我接啊。咋的？今儿咋的不对劲呢？你这孩子，哎，这啥？这出点啥毛病了呢？啊？啊！我说老大呀，你耳朵也塞纸团是不是？是不是跟他们学的呀？不是他，哎呀，我明白了，你们都嫌我唠叨是不是？从现在开始我不唠叨了，我封嘴。哎，妈妈妈妈。妈妈